过西定路时，在转弯开阔处，总会看见山下有一池美丽的湖水，几度想尝试去走走，但始终不得其门。参考了几位前辈的网页，终于找出如何通往湖泊的秘境。下切的小径，走的人不多，但路径还是很明确。穿过浓密的树林，终于得以一窥它的芳容。当地的几个湖泊之中，就属这里规模最大。这里保留了最原始的风貌，远离尘嚣的处女地，一切是那么的宁静。走在湖岸边，没有步道，没有凉亭，只有碧绿的湖水，倒映优美的山影。秋天的湖边，气氛是浪漫的，不见其他旅人，却也不觉孤单。陪伴我的，除了美景和凉凉的秋风之外，还有远处传来鸡的鸣叫声。这时空似乎是冻结在很久很久以前。这湖名曰白袍湖，自然就是美，这种感觉真好，我很喜欢。谢谢您的收看，下个影片再见了。